睡前老公突然问我睡觉打呼噜吗？我好笑地推了他一下，说：我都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我经常被你吵醒，你怎么现在才有反应？谁知老公脸色一沉，说：你睡觉跟头猪一样，怎么可能把你吵醒？我越想越不对劲，半夜忍不住发帖。老公突然问我，他睡觉是不是打呼？我怀疑他出轨，是不是我想太多了？网友踊跃回复：你不是想太多了，你是平时想太少了。肯定就是你老公新交的女朋友，嫌弃他打呼了呗。我听着震天的呼噜声，忍无可忍，一脚将他踹了下去。彭阳哎呦一声从地上爬起来，不满地说：大半夜你发什么神经？看着他满脸不耐烦的神色，质问的话到嘴边，我又忍住。我还没有证据，现在问起来，他只会矢口否认，搞不好还倒打一耙说我疑神疑鬼。我没好气地说：你打呼噜太响了，吵得我睡不着。他脸黑了又黑，嘟囔了一句，抓起枕头就去了次卧。我打开手机，网友的留言又多了很多条，不是分享自己通过老公或男朋友一两句不同寻常的话，抽丝剥茧发现他出轨，就是在给我出谋划策，教我怎么抓小三。其中有一条信息引起我注意：如果你现在手上没有确切的证据，当务之急是先稳住你老公，让你老公放松警惕，最好投其所好，做一些让他开心的事。这样他冷落了外面的小三，对方肯定忍不住露出马脚，到时候你再顺藤摸瓜，就能找到对方是谁。非常有道理，就算要离婚，我也必须先把小三揪出来。没有证据，不然怎么让彭阳理亏？可是彭阳天天下班都很准时，就算加班或者和同事聚餐，也会跟我打电话报备，公司团建也会带上我，从来不会不在我眼皮子底下在外面过夜。我一直都对他很放心。那他是什么时候跟别人睡的？想了一夜，我终于有了思绪。第二天，彭阳下班的时候，我准备好了丰盛的饭菜，他爱吃的糖醋排骨、清蒸鲈鱼、蒜苔炒腊肉、猪骨玉米汤，一桌子红红绿绿的，很是诱人。他疑惑地看了又看，纳闷道：今天是什么好日子吗？我脱下围裙擦了擦手，不好意思地说：昨晚是我不对，我不该发脾气踹你的。你平时上班这么辛苦，晚上睡眠质量应该要有保障。彭阳诧异地看着我，想到了什么，很快脸上又开始得意起来，说：那确实，本来就该这样。你现在没有工作，全靠我养，这个家就应该以我为主。他低下头喝汤，我不禁翻了个白眼。我才辞职1周，被脾气反复、喜欢揪着一点小错不放、大肆批斗的上司折磨得实在受不了，终于下定决心要辞职。彭阳也是赞成的，这才7天没上班，就变成了全靠他养了。但一想到网友提供的意见，我还是忍了又忍。吃完饭，他半躺在沙发上刷手机。我走到他身后时，他迅速熄灭了屏幕。我装作没看见般，主动靠过去给他按摩肩膀。他十分受用地闭上眼睛，说：以后最好每天都给我按半个小时，我上班累死了，不像你在家里那么闲。我不经意般试探道：你说的也是，之前你不是在你公司附近租了个单间用来午休吗？要不要我过去帮你打扫收拾一下？彭阳在本市一家大公司做主管，
婚前他特地将房子买在靠近公司的地段。半年前公司搬迁，通勤需要1个小时。为了中午能得到良好的睡眠，他便在公司附近租了一个单间。一开始他也没告诉我，是我发现他钥匙圈多了一把没见过的钥匙。询问下，他才支支吾吾地说租了个单间来午休。彭阳肩膀一僵，很快拒绝了我的要求，努力保持平静的语气似乎透露着一丝心虚，说：“不用，我就中午过去休息，也脏不到哪里去。再说了，我一个大男人有手有脚，还不会收拾了。不跟你说了，我先去洗澡。”说完，他好像怕我多问，做贼心虚一样，快步窜进卫生间。看来我的猜测是真的。听到卫生间水声响起，我拿起门口的厨余垃圾就下楼，直奔小区门口的配钥匙店。等到我上楼，刚打开房门，彭阳站在门口，有点紧张地问我：“你刚去哪了？我的钥匙怎么不见了？”我淡定地将他的钥匙放在玄关上，笑了笑说：“我刚才下去倒垃圾，厨余垃圾过夜就得臭了。刚才随手拿的，就拿到你的钥匙，给你放这了。”他瞄了一眼，见没什么不妥，轻轻舒了一口气。第二天一早，彭阳去上班没多久，我便前往他的出租屋。之前他说他租的是单间公寓，我工作忙，也从来没有来过。昨晚在他淘宝里翻到这里的地址，等到我用昨晚配好的钥匙打开门的时候，却发现他租的是3室1厅。目光所及都是女生的用品，门口的情侣拖鞋，洗漱台上的情侣牙刷，桌上还有早上没吃完的来不及收拾的早餐，看起来就是一对情侣或者夫妻居住的房子。虽然已经做好心理准备，但是看到这一幕，心里还是狠狠一抽。婚前我在公司附近租的房子就是单间，想着能多省点钱，自己住也用不上那么大的。彭阳到我公寓的时候，还嘲笑我真能应付，住鸟窝那么大的地方，却一句都没提过说给我租大一点的房子。整理好思绪，我找了一个隐蔽的地方，装好摄像头，连上带过来的随身 WiFi。等到中午，我就能知道对方是谁。中午刚到家，手机就有消息提醒，摄像头有动静。门一打开，彭阳熟悉的脸就映入眼帘，随后紧贴着的是一个年轻漂亮的女生。我一看，这不是彭阳公司今年新来的员工方杰吗？他微信头像就是他本人，有次下班了还给彭阳打语音电话。当时彭阳在洗澡，是我接的电话。方杰就说是工作上有些问题不懂，需要问他，晚点再打过来。彭阳洗完澡后听我转达，他还抱怨新员工怎么那么难带。我心想工作上的事，便也没有放在心上，没想到他们俩居然就在一起了。方杰从进门就开始抱怨，最近工作怎么那么多，我都忙不过来了，你也不帮我分担一下，一点都不心疼我。彭阳一脸宠溺地说，我分给你的任务已经是最少最轻松的了，要是再减半，同事就该有意见了。你要是做不完，等我腾空时间了再帮你做。方杰这才满意地说，这还差不多。他们简单洗漱后就开始午休。没过多久，彭阳果然就开始打起了呼噜，很快就被方杰揪着鼻子叫醒，埋怨道，你老婆怎么受得了你？你这呼噜打得我根本睡不着。彭阳被吵醒了也不生气，还很得意地说，
他现在没有工作，全靠我养，他自己心里清楚，现在在家全都听我的，昨天还讨好我，哪敢有意见？他又没你漂亮，又没你身材好，要是还不温柔体贴，我早就跟他离婚了。方杰笑着捶了他好几拳，说：那你还不好好珍惜我？你老是打呼噜，吵得我没法睡。我不管，你要买个包做补偿，就上次我给你看的那个包，也就不到3万。彭阳没有立马答应，也没有很惊讶，反倒是问：前2个月不是才送了你一个？最近信用卡花得挺快的，你都买什么了？方杰撅着嘴不高兴地说：女生哪有嫌包多的，刷卡不就买点护肤品、化妆品吗？你这就心疼了？难道你要求我像你老婆一样勤俭持家，最后变成个没人要的黄脸婆啊？行行行，给你买。我顿时气得发抖，2、3万的包说买就买。我柜子里的包都是我自己用工资买的1、2千的快时尚包，还是等购物节的时候有折扣买的。就这样，当初彭阳看到了，还一脸嫌弃的说我赚点钱就开始败家了。我恨不得立马冲过去捉奸，突然想到网友回复我说的话。我更新动态，现在有了证据，还知道小三花了很多我老公的钱怎么办？是不是直接起诉，拿回夫妻财产，然后离婚？网友好像都在实时冲浪，刷新2下就有了回复。看着一条条留言，刚才气血上头的大脑慢慢又冷静了下来。别冲动，听我的，现在离婚官司可不好打。我表姐老公出轨，她有证据的情况下，这场官司都打了2年，这2年家里的钱都被她老公转移得一干二净。现在你就按兵不动，继续保持现状，趁机搞清楚你老公花了多少钱在外面。官司是要打的，但是这场官司不是你要跟小三打，是让你老公和小三，懂我意思没？很明显，小三就是奔着钱跟你老公在一起的，夫妻感情都能破裂，出轨男和小三的感情能深到哪里去？你这段时间要做的就是找借口，使劲花你老公的钱，什么孝敬公婆、家庭花销，等到你老公没钱给小三花了，他们就开始吵了。我顿时恍然大悟，说得很有道理。毕竟我和彭阳的收入并不对等，我们的钱一直都是各管各的。之前我也要求他把钱给我管，但是他说他挣得比我多得多，眼界也比我高，自己的钱在他手里能发挥最大的收益。我也不好多说什么，因此我们也是各花各的钱。我还以为他跟我一样，会把钱攒起来以备不时之需。既然他毫不手软地给方杰用，那我也没必要替他着想。晚上睡觉时，我照常被彭阳的呼噜声吵醒。正当我烦躁的时候，没想到手机突然跳出摄像头动态提醒。我纳闷地打开手机，难道3更半夜的，方杰梦游不成？没想到打开摄像头，居然看到了另外一个男人。我把声音调低，贴近耳朵，听到方杰抱怨对方说：你怎么这么晚才过来？我都等你好久了。我一下子就被监控里2个人抱在一起的样子给机灵清醒了。这难道是双双出轨啊？还是怎么回事？我偷偷戴上耳机，钻进卫生间，听到对方用更加不满的语气吐槽：你就不能让彭阳给你的信用卡提个额度吗？这样我就不用上班了，天天上班累死人了。方杰不知道和对方说了几句什么，我没听清，也没想继续听。
我满脑子震惊在于，彭阳出轨养了女人，他又养了别的男人，瞬间睡意全无。我将这个好消息更新到帖子上，网友也十分激动，一如既往地给我提供了切实可靠的方法：一、去医院检查身体，让彭阳无意间撞见方杰背叛他。一想到以后的计划，我激动的一晚都没睡着。很快到了周六，手机上推送的体检报告显示我一切无恙，我稍微松了一口气。吃过早饭后，我主动跟彭阳说，最近天气转冷，我打算去商场给咱妈买几套衣服，你跟我一起去吗？彭阳稍微瞪大了眼睛，显然是想不到我会主动去讨好婆婆。其实这2年我和公婆的关系不算太好，婚后他们便迫不及待地要求我生孩子。那时我们想着先过2年2人世界，彭阳便将这件事堵了回去。过了2年，他们又开始提起生孩子，可是彭阳工作越发忙碌，加班是常态。我不想过丧偶式带娃的生活，况且我还没30，便想着再等等。最重要的是，每次公婆催生，我就提到带娃问题，他们就说带娃都是当妈的事，我更加不敢生了。时间一长，公婆对我意见很大，逢年过节见面吃饭的时候，他们总没给我好脸色。彭阳埋怨过我对他爸妈不够亲近，没想到我现在这么主动。他赞同地点点头，说这还差不多，快过年了，你干脆再给我妈买个金手镯吧，过年串门她脸上也有面子。我不禁为他打的算盘鼓掌。他掏自己的腰包为外面的女人花钱，却让家里的女人给自掏腰包给他爸妈花钱。不过不要紧，我去商场的目的也不是为了给他爸妈花钱。逛商场的时候，我故意磨磨蹭蹭看了好几层，都没有看到满意的衣服。不是嫌弃衣服看起来不够档次，就是嫌裤子摸起来不够保暖。正当彭阳忍耐到了极点，拉长脸准备要发火的时候，他抬头突然看到了一幅从未预料到的场景，僵着脸，嘴唇颤抖，半天都没有说一句话。方杰和她的男朋友正手挽手，有说有笑地从电影院走出来。昨晚听到他们的谈话，说最近新上的电影听说很好看，打算上午看完就在商场吃中午饭。我翻了一下他所说的商场电影院，推测他们选的这个场次，故意掐点带彭阳过来的。果不其然，彭阳死死盯着那个方向，脸都气绿了。他刚想迈开腿走过去，我冲过去揽住他的胳膊，语气亲昵地说：老公，我感觉这个商场的衣服都不适合老人。不过刚才在1楼的时候，我看到金店正在做活动，我们去挑一个金手镯给咱妈吧。她看了肯定比穿衣服还高兴。远处依偎着的2人上了扶梯，一点点消失后，彭阳本来还火冒三丈，听到我这么说，才缓过神来，眼底似乎涌现一丝愧疚，拍了拍我的手，说：老婆，你现在真贴心，要是我妈知道了，肯定很高兴。我忍着恶心，体贴地靠在他的肩膀上，说：你这什么话？我们是夫妻啊，这都是应该的。进了金店后，我毫不犹豫选了个50克的金手镯，一共4万多，还强调着是给我婆婆选的。售货员直夸我这个儿媳妇做得孝顺，又赞彭阳眼光好。刚才脸上还乌云密布的彭阳，脸色渐渐开始放晴。我是带了好几条项链，挑了2条克重最重的一起下单。
售货员眉开眼笑地写单。我掏出手机结账的时候，掏出手机划拉半天。在售货员笑容快要僵在脸上的时候，我才恍然大悟般小声对彭阳说：“我忘记我的钱都存定期了，我现在没有这么多钱，要不等定期到了再买吧。”彭阳犹豫了一下，硬着头皮说：“我来吧，你有这个心就可以了，哪能让你付钱？”他手机上显示付出6.8万，相比他极力掩饰的心痛，我简直是心花怒放。这还远远不够。买完金饰回到家后，彭阳就找了个借口出门，看样子是要找方杰算账。我慢悠悠地敷着面膜，欣赏着黄澄澄的金手镯和项链，就等着彭阳和方杰吵架一拍两散后，我再找机会鼓动他要回财产。这钱一定要全部拿回来。原来花男人的钱这么爽，没想到他怒气冲冲地出门，晚上回来心情却好得直哼歌。我一时间有点摸不着头脑，被绿了还这么开心呢。我悄悄塞上耳机，去卫生间查看监控，找到中午的回放，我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方杰前脚到家，后脚彭阳就火冒三丈地冲进来质问：“你跟那个男的是怎么回事？你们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在一起多久了？”方杰吓了一跳，却温声道：“你在说什么？什么男的？”彭阳黑着脸说：“上午电影院，我看得一清二楚。那个奸夫是谁？”方杰意识到事情已经暴露了，眼珠一转，不在意地说：“你是说我表弟啊？他刚来这边工作，这里就我一个亲戚，我姑姑叫我多照顾他。我想着正好今天都休息，就叫他出来看个电影，吃个饭。你要是不信，那我让他给你打个电话解释。”说着就打起了电话，淡定地跟对方说明了目前的情况。彭阳黑沉的脸色淡去几分，将信将疑地接过方杰的手机，打开免提。对方热情的声音随之响遍整个客厅：“姐夫，我是他的表弟林顺帆。我经常听我姐说起你，说你对她又好又大方，还是大公司的主管，我可敬佩你了。刚才我姐说你误会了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我从小就跟我姐这样。要是你介意，以后我就多注意注意。”对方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彭阳也没有什么好怀疑的了。挂了电话后，方杰跺着脚埋怨他不信任他。趁着彭阳愧疚的时候，他又趁机索要了一套海蓝之谜。要是以往，彭阳肯定是二话不说就送了，可上午才被他刷了6.8万，这下再掏钱就舍不得了，嘴上不停地道歉。对于护肤品这事却始终没点头。方杰气得脸都白了，却也没法再坚持。其实想想，方杰的男朋友林顺帆是知道他和彭阳的事，那他们打配合起来，又没有实锤他们是情侣关系，确实很容易将彭阳蒙骗过去。看来要加猛药才行。接下来几天，每天彭阳出去上班，我第一件事就是翻看昨晚的视频。我发现林顺帆最近晚上天天都去找方杰，听他们的聊天内容，说是林顺帆现在是合租。合租室友每天半夜不睡觉打游戏，吵得他根本没法睡。他想方杰给他整租个隔音好的小区房，方杰没好气地说：“你挣的钱就够你花的，整租随随便便就得4-5千一个月，我哪有这么多钱？”现在彭阳不知道是开始起疑心了，还是怎么样，对我都没有这么大方了。两人争执了几句，
又很快重归于好了。我仔细打量了一下林顺帆的长相，说不上多帅气，但和方杰年纪相仿，有几分斯文白净。从这话可以看出，要是林顺帆长得帅气一点，估计就要去找富婆了。想到今晚的打算，我翻出化妆品，精心打扮了一番，特地在彭阳公司楼下等他下班。彭阳看到我脚步一顿，声调惊讶地说：“今天怎么打扮这么好看？”我羞赧一笑，说：“我在附近餐厅订了一个位子，先去吃饭吧。要是超时15分钟，就取消位子了。”一路上，彭阳不住地说：“你最好在家也化化妆，不然老是让我对着你那张脸有什么意思？正好你现在没工作，干脆把孩子也生了，生了孩子比什么都强。”到了餐厅后，他一落座，四处打量了一下，皱眉说：“你最近怎么这么大手大脚？这家餐厅可不便宜吧？”我点了菜单上推荐的招牌菜，才抬起头对彭阳说：“今天是我们结婚纪念日，你忘了？”彭阳愣神，随即尴尬地找补：“怎么会？我肯定没有忘。你选的这个餐厅挺好的，很有氛围。”刚才的不欢快随之飘散，餐厅里开始响起小提琴的声音，气氛正浓。我举起红酒杯，说：“结婚纪念日快乐。”彭阳切牛排的动作一致，我贴心补充道：“你要开车，我自己喝就好。”下一秒，我趁他不注意，将红酒泼到身上，头发和上衣都被红褐色的液体打湿，明显又尴尬。我拿起纸巾，慌乱地开始擦头发，擦了半天后，懊恼地说：“你租的房子不是在这附近吗？我干脆去你那里洗一下吧。”彭阳啊了一声，显然没有想到事情是这个走向。他开始支支吾吾地说：“等会儿就回家了，干嘛要去我那里洗？我那里啥都没有。”我坚持说：“可是物业说现在停水，回去也洗不了，我就去你那冲一下。”其实我也不知道有没有停水，但是昨天物业发的通知说修管道今晚可能会停水，彭阳也想到了这件事，他脸色一变，也坚持说：“那我们去理发店洗，我那真的什么都没有。”我眯起眼睛看他，故意用十分怀疑的语气说：“为什么不能让我去你那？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吗？”彭阳眼底划过一丝心虚，很快否决：“没有，你是不是不相信我？”我坦言：“你这样子让我怎么相信？只要我去看一眼，确认什么事都没有，我就相信你。”我们僵持了不知多久，就在我以为他要沉默到底的时候，他突然同意：“行，但其实我那不是单间，是合租，房子里有其他女生的东西也很正常。我就是怕你误会，所以我刚才没同意。”傻子都听得出来是借口，但不知道等会儿谁才是那个傻子。我们到了出租房门口，彭阳磨磨蹭蹭地找钥匙，还跟我打预防针：“等会儿你看到了女生的东西，可别生气，我也已经跟你说过。”话音刚落，他拧门的动作就停了下来。屋内响起一阵男女欢声笑语打闹声。彭阳脸色一白，猛地推开门。映入眼帘的是林顺帆穿着一条内裤，正和方杰倒在沙发上打闹，手正放在他光洁的大腿上，怎么看都不清白。方杰一看到我们，呆滞片刻，尖叫着分开。彭阳二话不说，直接冲过去，将林顺帆一拳掀翻在地。林顺帆摸了摸嘴角，发现渗血，立马跳起反击。彭阳边打边骂：“
你们这对狗男女，芳姐，你对得起我吗？居然还骗我说是你表弟，在我给你租的房子里和这个狗男人在一起偷情，你到底还要不要脸？”两人扭打在一块儿，芳杰呆若木鸡。被骂醒后，发现林顺帆有点落于下风，心疼坏了，冲过去想拉住彭阳。我当机立断，3步并作2步，将芳杰拉开，狠狠朝他脸上左右开弓扇了好几个耳光。终于出了口气，真爽。芳杰反应过来后，想揪我头发，我干脆将他死死压在身下。他气得又叫又骂：“就绿你怎么了？你这个老男人哪里比得上他？”等到惊动了邻居报警，我们4个人被带去警察局的时候，身上都有不同程度的伤。我只是有点抓痕，没有彭阳和林顺帆鼻青脸肿那么精彩。彭阳发现自己被芳杰绿了，气得要命，在警察面前一直嚷嚷：“臭婊子，还钱！把我给你花的钱全都还回来！居然敢拿我的钱去外面养男人，全都给我吐出来！”芳杰头发乱糟糟的，林顺帆躺在椅子上，疼得直叫唤。他知道这个场面怎么解释都没用了，索性破罐子破摔，反咬一口说：“我是被彭阳强奸的，他给我花的钱转的账都是彭阳给我的补偿，他强奸我。警察大哥，你们把他抓起来，让他坐牢。我身上还有他强奸我的证据，卧室的垃圾桶里还有包着避孕套的卫生纸，我才是受害者。彭阳他是个强奸犯。”刚才还躺在椅子上哀嚎的林顺帆也附和道：“没错，我可以作证，他是被强奸，然后被威胁，没办法才和彭阳在一起，这一切都不是他自愿。”这下从互殴升级成强奸事件了。芳杰十分得意，场面一下子扭转成有利于他的局面，开始嚷嚷着不仅要让他坐牢，还要巨额补偿。警察打字的手停了半天，疑惑地在我们当中来回打量。彭阳显然没想到芳杰直接翻脸不认人，气得直喘粗气，涨红了脸，半天说不出一句话。我像个旁观者看到现在，知道不能再沉默，走到彭阳身边安抚他说：“老公，我相信你不是这种人，肯定是这个女人勾引你的。”彭阳浑身一僵，缓缓扭过头看我，满脸的不可置信，又带着强烈的尴尬。他似乎才反应过来，这场捉奸我这个原配一直在场。我拍了拍他的手，温声说：“你们平时肯定有聊天记录吧？你找出来给警察大哥看看，这些都能证明你是清白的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站在你这边。”他打开手机和芳杰的聊天记录，我瞥了一眼，内容露骨恶心至极，瞬间倒了胃口。更让我没想到的是，转账记录比我想象中的多得多，随随便便都是8888元、13140元。看着这些转账，我心里直抽抽的疼。警察翻了半天他们的聊天记录后，放下手机，仔细地审问了半天，皱眉冷冰冰地问芳杰：“你刚才说强奸，还有别的证据吗？报假警是要受处罚的。”芳杰本来就是乱说的，被这么一问就怕了。刚才还扯着嘴嚷嚷，现在缩着头支支吾吾，半天拿不出一个证据。警察又详细审问了整件事的经过，为了撇清自己，他们都捡有利的话说。警察看我的眼神越发充满同情，但表示家庭纠纷并不归警察局管。最后，彭阳和林顺帆
因互殴被短期拘留，方杰因报假警也被拘留3天。我趁着他们都不在，连夜去他们家收回监控。拘留释放后，彭阳一直拉着我解释：周晴，我爱的只有你一个，都怪之前你工作太忙了，冷落了我。方杰整天在我眼皮底下晃悠，才给了他趁机而入的机会。我承认我也有问题，但是我现在已经知道错了，你就原谅我，我们好好过日子好不好？我拼命挤出2滴眼泪，半天都舍不得擦掉，哽咽地说：我知道都是我之前没有尽到做妻子的责任，其实我也反思过自己，确实为了工作冷落了你，以后我不会这样了。这几天我帮你跟公司请假了，说是我住院了，你要贴身照顾我。彭阳几乎热泪盈眶，激动溢于言表。想不到我现在越发体贴好说话了，出轨的事都这么容易原谅。我继续说，但是我看到你为他花了这么多钱，我一想到你的钱都被那个男人花掉了，我就替你可惜，那都是你辛苦工作挣来的啊。当务之急就是要把你给方杰的钱都要回来，我们去打官司吧，那些都是夫妻财产，我一定会帮你。彭阳一把搂住我，眼泪流到我的后脖子里，感动得说不出话。我火速托人找了律师，以夫妻的名义起诉了方杰。在律师的帮助下，整理了这段时间彭阳给方杰花的钱。没想到短短半年，彭阳就给他花了快20万。我心疼得直抽抽，我1年都赚不到20万。这狗男人居然这么舍得给他花钱，难怪看到方杰把他绿了，反应这么大。有了充分的证据，这个案子毫无疑问的胜诉了。方杰也没想到我这个原配完全不计较彭阳出轨的事，还坚定地站在他这边。法庭判彭阳赠与方杰的钱款、礼物等违反公序良俗而无效，要求他全数返还。方杰气得当场破口大骂，扬言要把彭阳和他婚外情的事在公司捅出来，看公司保不保他。到时候工作和面子都丢尽，不然太便宜他了。彭阳也很担心这一点，脸上血色全退。我温柔地说：你放心，到时候我会帮你说话，不管怎么样我一定会帮你。彭阳看向我的眼底满满的感激和愧疚，红着眼圈哽咽了半天没有说话。方杰东拼西凑还了这笔钱，听说他又去吵着让林顺帆还钱，他大多数钱都花在对方身上了。我账户上不仅到账了20万，还趁这个机会有了理由让彭阳把他账户上的钱全都转给了我。本来彭阳还很犹豫，舍不得这么多钱都给我管。我渲然欲泣道：我现在对你难道还不够好吗？你出轨我也原谅你，你打官司我跑前跑后去请律师，我们是合法夫妻，难道我没有这个资格管家里的钱吗？你还说想要小孩，我也是为了给孩子一个保障。我现在也没有工作，要是手上也没点钱，哪里敢生孩子啊？彭阳理亏，又被我说动，最终还是将所有积蓄都转给了我，一共100多万。赚了钱后，他比我还兴奋，激动地跟我憧憬未来，说：你现在就一边备孕一边找工作，等到怀上了也差不多找到工作了，反正前几个月也看不出来。等到胎儿稳定你也转正了，到时候你再请产假，好好在家休息。孩子生下来既能享受育儿补贴，又能享受生育津贴。我们年纪都不小了，孩子的事我们得抓紧，
不然下次回去我妈又不给你好脸色。”我顿时被他说的话给恶心到了，毫不掩饰脸上的嫌弃，说：“我为什么要给你生孩子？我还没怀孕你就敢在我眼皮子底下给别的女人租房，天天睡在一起。要是我怀孕了，那你岂不是彻夜不回家了？还给你生孩子，我是嫌自己头上不够绿吗？你看看你自己什么德行，我给你生孩子，你配吗？房子是你们家婚前买的，与我无关，车子归你，存款归我。我预约了后天去民政局离婚的号，离婚。”彭阳瞪大了眼睛看着我，哆嗦着嘴唇，不敢相信。我翻脸就不认人，质问道：“你在说什么？你不是说要跟我好好过日子的吗？你怎么能骗我？我要去起诉，那都是婚内财产，我有权利拿回来。”我翻出床底早就收拾好的行李箱，直接摊牌：“你当然有这个权利，那我也告诉你，你婚后挣的每一分钱都有我的一半。车子我不跟你分，已经仁至义尽。上次方杰在你们公司闹，是你上司保住了你，把他给炒掉了。你可以起诉我，但是你猜猜，要是这回轮到我去闹，你因为私人感情一直影响公司风气，你公司还会不会留你？你都快35了，现在外面什么行情你也知道，要是被炒了，还能不能找到这么好的工作？”彭阳气得直喘粗气，咬牙破口大骂。我说：“你之前怎么突然变这么温柔了？原来是想着套到我所有的钱才好离婚是吧？我算是看清你了，没想到你这么有心机。出轨怎么了？天底下哪个男人不出轨？只不过是分发现或者没发现，我每天回家那不就够了吗？我一定会去打官司，你等着，我一定让你后悔。”我没有搭理他，拖着行李箱直接走人。彭阳最后还是妥协了，钱可以再挣，如今的就业环境，工作没了，可能就再也找不到这么好的了。冷静期结束后，我如愿以偿地拿到了离婚证。我回家收拾东西的时候，彭阳还很不甘心地说：“你这种人一定会遭报应的，把婚姻当理财，以后结多少次婚都会离婚。”我耸耸肩，无所谓地说：“以后遭不遭报应不好说，反正现在有人出轨，已经遭了报应。”气得彭阳再次破口大骂。离婚后，在公司附近租了一套房子，有了100多万积蓄，人也一下子有了底气。这次我没有在抠抠搜搜地租单间，而是在一个环境不错的小区租了一间2室1厅，次卧用来做书房，保证我每次在家打开电脑时都有一个安静独立的空间。我将这段时间发生的事都更新到之前的帖子上，详细的说明自己在各位网友的帮助下，已经拿到了渣男的财产，赶走了小三，并且成功离婚，整个流程迅速，并且利益最大化。网友一如既往的响应迅速，纷纷给我祝贺，爽！活该铁主能过上好日子。我就喜欢这种头脑清醒还听劝的。被出轨不可怕，不敢开启新生活，活在自怨自艾里，那才叫悲哀。一路追过来，对我乳腺非常友好。我宣布，你是我互联网上对我乳腺最好的人，给铁主点个赞。现在我要去劝下一家分了。我看着网友和谐友好的评论，心里仿佛有暖流一阵阵涌过。未来的日子还很长，但我相信自己能越过越好。